到三高是足侪时大烦恼的问题，但是有运动都唔惊，所以咱今晚要运动，先来欢迎咱的阿贵教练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贵教练。好，今仔日有够青草，唔那是阿贵教练要来陪咱运动，还有头拄仔 VCR 内底不露水手，永远拢袂老的怀生哥。大家好，我是不露水手林怀生。有感觉今日活力足济咯，对啊。咱今仔日有3个动作，咱先来学一个吼。头一个动作吼，甲捡物件共款吼，会用先看阿贵做吼，向头前，向后壁，向头前，向后壁。咱试看卖啊，咱一边4摆好无？好，来得咧做哦，来准备开始，1摆，2摆，啊，踏好稳哦，啊，3摆，第4摆咱中拍坡啊。2个换边打过去，好，啊，搁1摆，来，搁2摆，来拍坡啊，这是头一个动作，简单吼。好，第二个会用的吼，可以。第二个动作坐椅啊，徛起来吼，准备哦，来哦，开2摆，骹头扶弯弯，搁2摆，嘿嘿，最后1摆，好，简单吼。最后一个动作，行3步，一个压骹头扶，嘛先看阿贵做哦，1、2、3，压起来。哦，就安尼做，咱做4摆练习看卖啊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准备开始，1、2、3，嘿，1、2、3，嘿，啊，甲背楼推共款，啊，1、2、3，嘿，拢学会晓啊，拢学会晓啊，差不多啊。好啊，可以吼，准备好啊，有把握吼，有信心吼，信心有啦。音乐老师请了，来哟，对阿贵运动，咱行咯，正边热点，轻松行一个。手爱摆哦，脚步压起来。咱头一个动作哈，是捡物件迄个动作，会记得袂？会记得哦。来捡物件，搁有，第3摆，第4摆拍坡啊，准备换边，一边做4摆，脚步爱踏好稳哦。对啊，拍坡啊，换边。笑哦，安尼做运动袂用紧气哦，安尼得咧发声，拍步啊，换边笑，骨势，笑，厉害，笑，来行咯，头一个动作会晓啊，来第2个动作要来试看卖啊，坐椅啊徛起来这个动作，好来对阿贵做，来脚开，转来，开，转来，会用的来，咱甲手夹起来。厉害哦，较加，搁有哦，还有1、2，来，咱来行咯，正边倒边，互你小可喘一下。第3个脚步要来啊，行3步，脚头扶压起来，1、2、3，嘿，1、2、3，嘿，轻松行。你会用想看卖啊，亲像咧爬楼梯共款有无？脚压起来。搁有哦，来，咱来行咯。这3个动作安尼就做完了呢。咱搁有提篮吼，咱搁做1摆吼，3个动作搁来练习。怀生大哥会用的吼，会用的我来赞，会用的哦。我来捡物件，一边捡4摆。扣钱啊！对，扣钱好，一万块啦！来拍步啊，换边，扣骹棒嘛会用的，扣锁匙嘛会用的，要扣啥拢会用的。来，脚开，手开起来，会用的咱甲咱的骹头较弯的坐落，搁徛起来，搁有哦，搁有。嘿，行3步，脚头扶压起来，1、2、3，嘿，发声喘气，嘿，1、2、3，嘿，怀生大哥加油哦，嘿，最后1摆啊，来行咯，喘气，好，喘气，做了袂停啊，来行咯，来舒开，来吐开，搁有。舒开，小可喘一下，吐开，最后1摆，舒开，吐开，行一个，爱小可喘一下。你想一个 ending pose， 咱等下要结束啊！好，来准备 ending pose。
啊